怪。今天我有幸作为证婚人，为上海航天的12位新人见证婚礼。人海茫茫，我们的父母亲友跪在台下看着我们，就是遇见相互扶持敬爱的人生伴侣。我们要仰望星空的浪漫，也要脚踏实地的幸福。接下来有请我们台上的新人们相对而立，我们要交换戒指。宣读誓言：我家不能肩负起婚姻赋予我们的责任和义务。上奏，上奏父母，下奏，下奏子女。才明白星空的愉快，思念已星河翻涌深海，愿化眼神要给星辰未来，只要你